觉得我耳环跟我有仇哎，不是在我唱歌的时候掉，就是走路的时候掉。我的真假，真假不做挣扎，不惧笑话。Nice。 论歌手们救场能力有多强，愣是把一个个舞台事故唱成了神级现场。张韶涵商演舞台，面对伴奏的临时出走，直接清唱就完了。要不要我们就干脆不要有音乐唱下去了？另一只脚，伸一看宝石就该闪烁，人都应该有梦，梦就别怕疼。郁可唯水中花进错拍，却意外的成为经典。这纷纷这纷纷飞花已坠落，往日深情早已成空。而他那首《知否知否》的清唱救场，因为萧敬腾那两嗓子死死地按住了我的听觉和笑穴。昨夜雨疏风萧浓，谁不见寒秋？试问这恋人却到海棠依旧。谢谢谢谢阿云嘎在一次晚会直播演唱法语《世界之王》时，一脚踩空升降台，可我们这边还没缓过神来，他却已经火速接唱。So y o u w i l l b e l i k e t h e m i p a n t o n。M-E-T-R 我可以为你改变，只要你愿意给我全部和誓言，不浪费你的爱，你的悲。某综艺的成团夜上，当设备频出问题，选手集体翻车之际，周深的演唱直接给主办方吃了一个定心丸。We can be the champions。那节目最后咱们再一起来看看还有哪些吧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